这2年黑米比较火，本期就测试山东一位钓友发来的自制黑米，窝料粗细结合，大颗粒是麦子。当天气温18到30度，水深1.2米左右。在一个草头测试，轻微走水，打窝5分钟后有白条，吃了一点就离开了。10分钟后有鲫鱼在窝子前面吃几口后也离开了。25分钟后窝里还没有鱼，而旁边钓友用黄米10分钟左右就发窝了，是不是黑米发窝慢？有点等不及了，补点黄米试试。30分钟后有条鲫鱼在黑米窝边觅食，接着又来一条，鱼开始慢慢的变多了。自此之后观察2个小时左右，窝里鱼不断。你用过黑米吗？效果如何呢？期间也有鲤鱼光顾，非常少，可能位置和鱼情原因。由于本期2种饵料混搭一起了，测试的结果无法辨别效果。你认为哪一个效果好呢？随后将在不同的水域继续测试。